我发觉他其实也是一个政治人物，因为以前我喜欢他是因为他可以表现自己，可是我今天接触到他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也其实是被摆布的，为了他的政治前途。那你就很失望吗？我有点失望。那有人说你是屏东的女版柯P，你怎么看？他们这样子封我啦，当然我也接受这样子。开心还是不开心？当然很开心了，跟柯P同一个位置。好啊，我蓝晋之国的女柯P。就是说，有人问我说，那个议员，你今天早上有没有行程？我说没有，我下午有通告。然后他们说，那你要不要来看看蓝柯P？我说好啊。我说，蓝晋之国的女柯P，飞向北方的蓝柯P，我就来了，这样。好了，握手一下，握手一下，握手一下。我发觉他其实也是一个政治人物，因为以前我喜欢他是因为他很开，很可以表现自己，很可以就是开玩笑的，很亲近的。可是我今天接触到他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也其实是被摆布的，为了他的政治前途。那你就很失望吗？我有点失望。怎么可以来的时候说叫我说你不，他们在旁边说你不要被媒体操弄，叫我不要配合。我觉得这不应该。人，你救了别人，等于你圆满了自己，对不对？人是一来一往的，你不要只管你获得好处，然后你就觉得别人是，你们在媒体是为了新闻，我来的是为了那个媒体哈，配合媒体来操弄这个新闻。我刚刚听了这句话，我有点不开心。议员，那以后你还会想被叫什么？他以后还会想要被叫什么？因为这个女科P是媒体帮我这样叫的，可能我不爽，我不要。